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安利纽崔莱的营养师安安。今天要跟大家讲的主题是免疫保卫战。在这个季节交替过敏相当严重的季节，你要怎么样去提升自己的免疫系统，让自己不过敏呢？接下来呢，你可以利用什么？你可以戴口罩，你可以用空气清净机，甚至呢，你也可以随身携带干洗手去清洁消毒。但是这些方式其实都是治标不治本。真正的免疫保卫战的关键，其实是要靠饮食的调整，让自己的体质达到一个好良好的程度，你才有办法去对抗这些免疫细胞的一个问题。那第一个呢，关键的营养素是什么？这个大家一定不陌生，就是我们的老朋友乳酸菌啦。乳酸菌它跟我们健康的肠道有相当大的关系，所以呢，长期的补充乳酸菌就可以帮助自己建立健康的肠道，让自己的免疫系统达到良好的程度。但是呢，另外还有两个很重要的关键营养素，大家可能听过，但是不知道它在免疫系统上面所扮演的角色。接下来我来为大家所介绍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所谓的软磷脂。软磷脂它是构成我们细胞膜的主要结构，它就像是我们的护城河，身体的护城河，它可以帮助我们经年累月的去保护，默默守护我们的身体健康，让自己不要生病，不要受到这些外在环境的一些威胁，提升我们的防御率。再来呢，就是我们的鱼油 Omega 3了。以往大家都是拿来说做心血管疾病的预防，但是呢，其实呢，它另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，就是可以活化我们的免疫细胞，提供这些免疫细胞武器跟盔甲，然后全面提升我们的免疫系统，帮助我们去对抗这些外来的环境威胁。所以要怎么样去有效对抗自己的过敏呢？有三项重要的营养素，大家不要忘记摄取。答案就是鱼油 Omega 3、软磷脂还有益生菌。摄取这三项营养素，帮助大家携手抗过敏，打赢这场免疫保卫战。